前到鞠躬，坤到鞠躬，请坐下，讲师好，讲师好。各位请贤，大家早安。今我们要来小弟子逼，都是皇族，是真实话来点。已经呢，咱老前人某提医生，啊，想着咱前人，副前人，各位点老师，或是变师会，他有接受机会，加上咱共同常课，大家分享，还一个卖心得。那么今天就我等来到这。非常欢喜，为什么太欢喜？咱敢知？因为我是赢啦。所以呢，我是赢，这是台南的。那么等下到赢是像啥？回娘家，这个等下咱家己的厝共款，所以我感觉讲有一款的无共的欢喜。所以呢，在这个点半这个时间，如果呢有讲了唔好无害，盼望咱。这水今年大家把握得的指教，这是我最大的盼望。那今仔日我来伊就一个主题，咱直接共同参考。这个地方呢叫做乐天地面解团欢乐。那么来看这张图，咱世间人的烦恼看有足济，有嘛囡仔，咱就是来讲囡仔。这个小朋友让我玩乐，这得玩书嘛咱不是来说呢，已经摕一块饼咱来甲唱下就好啊。是讲伊咧佚佗玩具的时阵，玩具无爱伊就本来玩，伊就好啊。这个伊玩乐伊讲大人，伊足爱这项玩具的，可是伊得袂着。是讲伊6年的时阵，迄囡仔上介好的绝招就是安那，伊若爱这项物件若经过玩具店伊就无爱离开啊，伊就在徛哩啊，徛哩啊，因为安那，因为他想要，伊想要买，想要买，咱大人讲要无爱，因为呢，讲事实的，每一个囡仔的玩具拢济到有够济啊，亲像我来弟孙啊。迄玩具实在有够济，迄小台车，一只买过一只，互阮阮囝在讲啦，拢总袂使去甲买玩具，袂使甲买车。可是呢，伊即马咱来咧读册，伊讲妈妈有告诉你我若考有1包，你爱买一台车互我。我若考1包，我爱买一台车互伊啦。你若考1包，那报就好啦。即马拿考试的这一次考试太简单了。我简单这样是不是你能够考到100分？阿妈还要那个台车嘞。我明天我考卷你就知道了。结果回家是98分，这没有。你为什么要粗心呢？阿妈，其实这个我会呢。我会晓呢，可是我那写唔对呢。写唔对就免讲好对无？所以囡仔有囡仔的烦恼啊。来，咱再来讲这青少年，咱去办青少年班嘛对无？那么呢，青少年的烦恼足济，因为呢，亲像咱学校有一个护士团，因迄是来自咱台湾全省不同的所在来到咱读南台嘛，南台大学嘛，因有高雄的，因有台中的，有罗定的，有花莲的，有屏东的，来自不同的地方。那么呢，来到这个来读这个所在的时阵，有这个因缘，伊来到咱护士团，互我就开问我开问讲，你真够有啥物烦恼？伊拢叫我江阿姨啦，讲江阿姨烦恼太多了。我讲人的烦恼啥？伊讲第一因为我爸爸妈妈无是我的房贷。因咧去借钱嘛，去银行借钱来读册嘛毋是房贷啦，因输得讲爱贷款啦，学贷啦，讲毋对啦，因爱学贷。即摆过来，看人咧搞查囡仔，伊搞我，搞我，伊即摆就讲，我妈妈给我生得不够帅啦。我老母甲生做无够缘投
对啦。哦，啊就讲为什么我害安尼啦？啊，查囡仔呢？那迄个查囡仔伊就讲，我妈妈吼打水这也有偌水啦。啊，即摆，因这护士团吼，来到护士团拢安那，毋是像咱较早拢无咧补粉的呢，粉咱补甲水当当，下时补甲比咱较红呢。嘿，安尼呢，啊，所以呢，他们的烦恼是蛮多的。哦，啊，伊就感觉讲离校的成绩，哦，伊啊毋是咧读册咧，我感觉讲，他们是在混的啦。哦，是咧混的就对啦，因为啊哪啦，因拢啥，我拢会问啊，讲啊恁一年吼，拢几点咧困啊？伊讲上午嘛爱3点，哦，3点哦，我讲3点恁拢创啥？因就含囡仔开讲啦，啊无电脑，啊无手机啊，就是拢咧做遮。我讲安尼恁家第一节拢咧创啥？伊讲我拍伫遐咧困啊。啊，我讲恁老师拢袂甲你安怎？伊讲袂，老师袂甲我安怎？只要哦，我若考一当考60分就好啊。所以呢，伊嘛是因为成绩压力啦，这嘛是因的烦恼啊。那么因较4年的时阵，伊要毕业啊嘛，因的烦恼啥？就要找什么头路？哦，对无？打出去，人讲我讲新生代啊，袂毕业，搞到啥物，啊毋知要去什么哦，这嘛是因的烦恼啊。所以因的烦恼足济，哦，来，搁再来，这对翁仔某啊，因翁仔某咧烦恼啥？敢是烦恼小姑要嫁无见生，烦恼小姐要娶我无门床，即摆可能是拢无咧烦恼这啊啦。因咧烦恼啥？哎哟，因要一栋厝。哦，有的是有厝的，讲买房贷有房贷，就爱来贷款嘛。啊，买车有车款嘛。啊，若无厝的咧，讲租厝嘛。哦，啊，现前后生要娶某，啊，早起要嫁安尼。哦，这个因为经济压力嘛，啊，为了工作中袂顺心啊。哦，对无？这嘛是因的烦恼啊。哦，啊，为啥呢？饲着有效的，哦，讲真好。啊，若饲着不好的咧，哦，阮后生、阮祖囝拢无有效啊。这是咱中年人的这个烦恼呢。哦，啊，若身体健康都无要紧哦，身体若无健康嘛是烦恼啦。哦，我来烦恼。搁再来，这个老人，哦，非常侪问号，伊咧烦恼啥？伊会讲为虾米？阮后生，我是生4个后生，啊，阮后生要互我送伊个养老院，这厝拢我起的呢。哦，土地也我买的呢，事业当中伊建立的呢，为什么我食老的时阵无人要互我饲？这个都是他的烦恼啊。哦，啊，若是无去甲养老院的时阵，兄弟仔3、4个，趁来趁去呢。大汉讲无用，第2也无用，第3也无用，第4也无用，安尼较想咧。安尼即个老人要甲走对去，哦对无？所以呢，每一个人，人讲每一个人拢有伊的烦恼甲伊的痛苦。世间人若讲千般万，千般人是千般苦，啊人人苦苦不相同，啊因为就是有苦恼烦恼。因为我今日要和咱探讨的就是烦恼嘛，要解决烦恼啊。啊世间人烦恼是足济哦。那么呢，咱来讲这个前面，人世上人讲万贯的家财是3顿饭。3顿尔，上家互咱食5顿敢好？哦，啊食5顿，迄胃内坎是无要紧哦。若袂坎进吼，无咱爱去，迄胃个凉呢，哦会疼呢，无咱袂使食伤济，也袂使食伤饱呢，哦对无？所以呢，互咱花尔济钱，互咱的厝偌尔济大，哦，互咱的楼仔起偌济层，共款就是啥？安尼暗时啊倒来是5尺6尺。互咱门床较大点的，讲6尺7尺安尼尔，就这样而已。那么呢，我来认真这个毛小凤。这毛小凤呢，这个是毛泽东大陆毛泽东伊的查某囝，伊的私生女啦。哦，因为毛泽东迄阵吼，有若足济，有若足济叫人有，哦，因为伊是这个迄落的嘛，主席嘛，所以呢，交伊做伙人足济。啊，所生落来囡仔嘛足济，那么其中就是这个毛小凤都伊上疼，哦，伊上疼的时阵呢，伊用30个人民币，互伊打造一间厂，叫做黄金屋。
规经拢总是黄金来镶起来物件。因为是安怎讲，人太知影，因为呢，伊就是伊今已经差不多60岁，那么伊60岁的时阵得了癌症。哦，咱人人生无常嘛，毋是伊足有钱，伊就袂安怎呢？哦，伊60岁的时阵哦，伊就得了癌症，啊，伊要去庙死人，要去遐治疗。那么呢，伊要去治疗的时阵哦，伊非常的爱这间厝。那么呢，伊就感觉讲，我一定爱家己录起来。所以呢，伊厝录起来物件怎啊？伊迄个铺上网啊，所以互我看着。那么呢，对伊的客厅是哦，全部拢是黄金镶的哦。哦，饭厅啦、厨房啦、哦、卫浴啦、啊是，反正就是拢足水的就对啦。要有30亿的人民币呢，多咱遮150亿呢。哦，相当钱足济嘛，安尼毛泽东钱足济，所以呢，这无算啥就对啦。那么呢，咱甲想一个毛小凤，以前遐济要创啥？哦，嘛是袂当对咱当去呢。当伊若人当怎啊死去，迄个鸟死来的时阵，啥物拢总毋是的，什么都不是他的。所以呢，世间一切拢是假的。哦，咱一定爱做清澈，哦，做清澈。所以人讲天堂的厝吼是一张的床尔，那么咱搁甲想，哦，毋通，人讲儿子是媳妇的，囝敢是咱的，囝是咱生的对啦。啊，毋过呢，新妇出来就无共啊，就爱变新妇的啊。所以呢，有当时咱做事大人的吼，毋通想讲奇怪，阮后生娶一个新妇来，怎啊拢听新妇的？我讲这叫做正常。哦，人伊要叫新妇生活一世人啊，听会得啦。哦，但是老母对咱好不要紧哦，哦不要紧哦。所以呢，囝毋是结婚咱的囝哦，啊祖囝呢，哦这个祖囝我呢辛辛苦苦家己安尼教育，互伊迄个读上好诶，要穿上好，要食上好诶。我有一天呢，甲家己啊，那么甲家己呢是怎使啊？哦，伊若一通仔电话转来讲妈妈你好吗？哦，你爱做到无咧啦？啊，若无咧，咱就是咧无用。哦，毋通忍受伤济，对无？哦对无？人伊咧嘛是爱建立一个家庭啊，以后伊有囝啊，哦，伊嘛爱照顾伊家己的囝嘛。那么呢，财产是别人的，哦，咱顾咱家己就好啦。咱家己讲起来，咱逐个足勤，啊勤勤俭俭。这钱，咱拢想讲要留互囝嘛，对无？哦，所以这是拢别人的，所以啦，我时常讲啦，我拢甲阮妈妈讲，阮婆婆啦，我讲婆婆妈妈，你若有钱吼，我甲你讲，你免留互我，因为呢，阮4个兄弟嘛，对无？你若假设有100万，留100万啦，阮这人分至15万啦，吼，对。来讲阮讲啊，这个妈妈留的对无？啊，若袂人就来摕开开对无？就是安尼啊。可是呢，你甲他摕布施哦，就无共款啊哦。布施是你的哦。所以呢，我就讲你若有钱，你就摕布施，你免留互官无要紧，哦，免留互不要紧。所以呢，财产，哦，财产，咱人往往感觉讲，我欠人呢，啊，就是要留互囝，啊，无要留互一个囝。这个观念毋是毋对，对，哦，啊，毋是讲全部拢下留互一部分，咱会当做家己的主人，我要来布施，哦，布施嘛，咱着中足需要的是足济，亲像讲，咱政府这人啦，吼，咱迄落足济点是拢国外开放，还爱钱啊，摕出来，哦，这上介好，哦，这上介好。那么呢，业力是家己的，哦，业力是家己的哦。那么这个业力是咱家己因果，家己你爱去承受，家己接受，哦，家己接受。所以呢，有一款人讲，啊，我学堂拢总有来啊，我嘛有大人啊，我嘛有请教啊，啊，为什么？哦，为什么？我足济为什么哦？我身体无好啦，哦，啊，我无定定，太遮尔啊济无如意啦，哦，啊是我环境太失败啦，哦，足济，咱来了解，我拢时常讲。咱就是啥？前世人的德业。
那么咱前世人为了咱世人，咱是做演员，所以呢，咱前世人做啥物因，咱即世爱定爱照是啥物果，这是必然的。这嘛是公平，这叫公理啦，叫做公理啦。那么呢，功德是家己的，功德嘛是家己的，对吧？咱今仔日真正真修实练，无意思，因为咱有机会较济啊，咱这落菩萨道，咱会当做无意思厨房啦，整理活动啦，这种咱拢会晓做的。其实呢，咱这落菩萨道的道理，人讲听甲意如宽，相信咱拢听足远。为你道场40天、50天呢，那么呢，咱就是甲听一个道理，对咱的想法讲出来。迄才是真正的功德。搁若听一个道理听一个道理，落实在咱的生活当中，这才是真正的功德。这功德是家己的，永远人别人袂当甲咱抢去的。所以咱这唯一会当做的，就是做咱会当做的工课就好啊。对无？所以呢，这款物件咱若如果有安尼做的时阵，咱会减少足济的烦恼。那么呢？我今仔日甲咱讲乐天知命嘛，要解决烦恼嘛。那么你今仔日要乐天知命咱一定爱把这个啥呢烦恼解决掉，无呢袂当乐天知命。所以呢，咱学先来讲烦恼。那么烦恼来自什么所在呢？烦恼就是来自于不知命，咱毋知影咱家己的命。那讲不知命就袂当乐天，所以今仔日爱知命，爱乐天，就自然。所以乐天知命，人讲哪来烦恼，自然就无嘛。那么呢，咱今仔日咱人的心原本是无烦恼的，本来是拢总无烦恼的咱著所甲你讲，菩提自性本来清净嘛，本来是足清净的可是呢，今仔日有烦恼。咱人本来是清净自在，可是呢，咱这个无明的心甲咱着伤。所以产生了这个分别心，有这个对态，有这个啥呢？善恶、好歹这物件分别出来了后，所以呢，咱的心怎啊啥暗？人讲心暗，就是一念的无明甲无知，甲咱覆盖掉的。咱人的念，咱的念，迄个念头足强所以呢，这个无明甲无知呢，就亲像啥呢？人讲一片的白云，欢虎口。伊倒归鸟尽袂掉，这意思就是讲一片的白云、乌云，甲即个咱要转去、要转去的这条路，已经甲伊啥呢？炸掉咧。咱看袂清楚，咱已经袂失去啊，袂失去啊。所以呢，咱要转去煞怎啥呢？这条原本的路行唔对，伊怎走去别条路去？行去别条路，就亲像啥呢？交迄个第一礼拜。做新民班要出游时阵，后呢，做开车要去咱前门山，迄个雾到我驶车驶甲会惊，雾煞煞，迄雾煞煞，所以呢，我本来驶40分钟到，驶到要1点钟到，搁啥呢？驶甲足用心的，因为我惊驶唔对去，搁行边仔大通，突然间车搁出来。所以呢，咱在修道的路途就是足惊呢。假设讲，咱今仔日要来听道理，咱就安尼咱啥？今仔日体会班嘛，咱要来啊。可是今仔日常常有某种的因缘，人就甲你讲啥呢？莫去啦！就亲像阿莲就是我的好朋友，我这叫做老党师啦。因查囝是某咪人头说，妈妈你今仔莫去啦，人怎有啥物代志？这个物件就来讲爱会当来。所以这款物件呢，就是讲有足济因缘，意思咱啥呢？咱在修道这条路，袂当安尼足顺的。可是呢，这物件咱得家己去突破，咱家己去突破。那今仔日咱修道，就是要去除啥？足济累世以来6万几担的无知甲无明。因为这物件互咱啥呢？轮回千万届，6万几担啊！所以呢，咱这世人非常的幸运呢。咱毋知有迄个感受无？我感受讲，咱这世人足幸运的
咱会当在这个时阵来求道、来学道哦，哦，来修道、来修办道，搁来参考，来忏悔。无咱找的是条啥？回家的路。要转去的这条路，咱清清楚楚。哦，所以咱袂使搁行唔对路去啊，哦，袂使搁行唔对路去啊。那么呢，世间什么物件会当互咱袂信？世间什么物件，互咱人而且咧沉醉，而且沉醉，而且醉生梦死，哦，醉生梦死啦。那么世间什么物件，互咱人互咱上束缚着的？种种种种，哦，互咱袂信，互咱沉醉，互咱束缚，互咱绑了咧。这物件无离开啥？财、色、名、色、随，哦，就是这五项。哦，就是讲在这个十一字形这物件，咱食的部分、穿的部分、住的部分、行的部分，咱食逐项要怎讲？爱就在比较。哦，有的人真正互我甲想想，而且有一点仔无定是安怎讲？啊，伫台北啊伊啊西来台南讲食一碗打面啊，去当去啊。哦，啊，即款物件敢真正着爱浪费遮济时间甲金钱？金钱啊，一碗打面无偌济，互你50块、100块。哦，搁是伊浪费的时间够济，啊，搁过落去，对无？那么呢，穿的物件，大家一定爱穿名牌，白就对啦。无啊吼，敢是讲吼，人讲你真正啥物要来？我讲真正我叫做菜市啊白。哦，啊，你为迄个四关山的买迄个名牌，我一领爱2、3千，啊，我买即个就200、300，我这叫做菜市啊白。啊，共款我嘛穿了足欢喜的，对无？所以咱人衫就是啥，穿整齐。所以咱来到道足简单，白衫，拢免去多选择，白衫伤济吼，其实是要穿对一年啊。哦，今仔日咱毋是要去，咱是要来道去吼。哦，啊，道条是毋是安尼白衣端庄上解水，哦，上解水，哦，啊，所以呢，大个物件，袂一定爱倒外好，里面厝里内整理要足清净，哦，足清净着住咧足舒服的，无一定讲一定着爱起大外大间，啊来起外大，无一定是安尼。那么行的物件就是啥呢？会比较嘛车嘛，哦，我即只是迄个进口，一只100万。啊，我这个量啊几十万尔，我这土地几十万尔，哦，拢会落在比较。咱人其实吼，车的物件是叫做代步，咧代步尔。哦，咱会当就亲像讲，互我伫台南，咱驶咧到遮就好啦，无一定爱驶足贵的车，不哩个有钱通买好车，这不为过，这会使，哦会使对啦，毋是讲袂使，会使。所以呢。我这我会想啦，对啦。那么呢，咱人就是着在财，为着财嘛。这财物件，哦，色啦，形形色色物件太济啦。人讲因为财死嘛，鸟会死亡。世间为着钱，人讲五谷生命满世界。咱的报纸，哦，咱的电视新闻，咱会当看甲足清楚。那么呢，形形色色物件，目睭看会着，身躯会当感受着物件。哦，这物件拢会当互咱买实，啊嘛会当甲咱交流的。啊，这个名呢，逐个人足爱名。哦，这个市场多哪选了名？哦，啊市场啊哪选了，逐个足爱名。啊，这个名敢真正足好吗？啊，实在是袂歹，就是袂歹，咱逐个咱就遮爱嘛，吼对无？不离个，哦，特别讲咱即个高雄市场哦，真正是足轰动的嘛，很可以嘛，对无？那么呢？咱有选择啥物市场也好，市场也好，就是讲真正爱为民服务啦，哦，迄是上介好个啦。咱茫干为着即个名吼，啊，来无替百姓做代志，安尼就无介理想啦。那么呢，互我刚看到一个啥呢？台积电张忠谋吼，伊在咧讲伊个代志啦。讲伊较早住伊本来是因大陆人嘛，对即些话袂识啦。那么呢，因爸爸敢若生伊查甫个尔，生伊一个尔啦。啊，因隔壁吼，就有生一个因个邻居就伫隔壁，因多一户多生5个后生啦。啊，5个后生就4个叫做博士啦。
哦，啊，因老爸就当然足欢喜啊。哦，即若比如讲，咱嘛是会真欢喜啦。哦，啊，伊就去家己写一个匾啊，带因的门骹口啦，写讲吼，一家五人四博士啦。哦，一家有5个人就4个博士啦。哦，啊，即个张忠谋因老爸咧想讲啊，咱无当交人比较，我当一个后生尔，啊，阮后生阁无得到博士咧，哦，对无？可是呢，即个张忠谋读得真好，伊伫大陆，伊安尼算做辗转从啊来到咱台湾啊，啊，伊去美国读册，伊得了几个博士呢？得了8个博士。啊，因爸爸已经无伫个啊，伊就甲爸爸讲，讲爸爸，我会讲。我即摆会当带咱兜的门头口写讲吼，一家一人8博士。所以咱人讲就是爱这个名，吼，啊，这个名就是讲，有哪些人看讲哦，你做臭屁呢？哦，你得了8博士，你着搁当我变一个安尼，哦，啊，其实讲人伊是咧甲爸爸讲尔，啊，这个食吼较困，然后食困都无分寸嘛，对无？啊，这个物件吼，咱人来。想要睡到自然醒，这物件话咱看来，哦，无骨头，无可能做饱餐就规身规日就拢无精神啊！啊，这嘛是会甲咱拔掉的啊！啊，若无呢，啊，就会啥呢？痛苦，啊，痛苦就烦恼，吼，这拢一连串吼，这是啥呢？这是环环相扣啊！所以人讲人千般人，千般的烦恼，世间人足侪的烦恼。为什么？因为咱人生有缺口。什么叫做缺口？这个缺口就是无够完满。哦，因为这个台积电张忠谋因阿哥，因阿哥足有钱的。那么有一天就甲张忠谋讲，伊讲吼，张忠谋，你虽然有钱，阿哥佫比你较有钱，有你会了解，世间人，世间是苦啦。因为每一个人拢袂当达到非常圆满。咱茫看人讲某当市长，哦，伊是鲜光亮丽，可是呢，伊背后有伊的缺口。哦，因的囝无友好，伊娶的媳妇无生孙，这个是缺口。哦，某人有青春足济，可是伊身体无健康。哦，伊的囝嘛无友好，所以这款物件呢，这就是拢人生的缺口。那么伊哪讲哦？伊讲为什么咱人生每一个人都有一个缺口，咱敢知？上天是啊，较无爱互咱100分，无可能。因为呢，人生上天若互咱一个人，逐个拢100分哦，咱无要生命。哦，咱无想要生命啦，因为咱就是有缺口，咱就是就无如意、无满意的时阵，咱会去思考为什么歹安尼？因为就是咱会家己思考，家己忏悔。哦，我宿世做了不要紧，唔好去，所以我即世人爱认真修。哦，若讲头前有一个洞，就是讲咱伫咧路面，逐个拢想要啥做平坦嘛，对无？那么头前才有一个坑，就是有一个坑，咱毋应该想讲，即个坑是对来，毋免想。赶紧就是讲要安怎甲天互定，就是用咱的德，用咱的功德来甲保护定。咱这条路，咱行到这条路就非常的平坦啊！哦，就是安尼啊。所以呢，伊讲，咱莫想迄个不思发，常想一二。咱无爱想爬高行讲，互咱足痛苦、足烦恼的，哦，心情足袂轻松的代志。因为咱人普通人拢会安尼啊。那么呢，要想啥物？一项物件就是啥？第一就是爱来学道，第三就是爱来修道。咱来想这2项，修道甲办道这件代志，就是咱时常爱想的物件。我要来度啥物人？哦，今日教育班啊，哦，明仔载教育班，我今日要来度啥物人？这就是拢咱咧想的物件，这是上解好尔，哦，上解好尔。所以呢，咱今仔日哦，咱若烦恼，咱的心就会啥不平衡，是安怎不平衡？因为呢，咱的心。在对待就在分辨，按上来心不分辨。那么互我来讲讲，互我这个你看，咱人啊无平衡袂使呢，咱的心若无平衡袂使呢，因为会衍生足济，心若无平衡，反正你要看像经过正觉迄个离合体，讲太死人，
迄就是个心无平衡带开始啦。所以呢，咱的健康吼，你望看咱这健康呢，咱这人边吼爱平衡呢，头较袂戆呢。哦，我一摆吼，拄好举电话去听的时候，哎，奇怪，我健康是安怎会无听着啦？啊，敢是电话歹去，互我来咧家己想，啊，所以互我就较伊迄个电公司讲伊咧甲我收起电话。伊讲，即摆加工讲我爱收起个啊，第二工人我阁无听着，啊，我就爱举手机，举做手机听，哎，啊，手机就有听着咧，啊，安尼我健康有问题嘛，毋是电话有问题，所以互我就去。我去互看，那么互看的时阵呢，伊讲你这种叫做假性的耳聋，假名就对啦，叫耳聋，你这就是引起的。那么咱有今了有一个特征吼，伊的内容不平衡吼，时常若发生的时阵是啥？爱倒3暝3日拢袂使叮当哦，伊若叮当就吐。所以呢，咱人的这健康吼无平衡袂使，足重要的。那么呢，我是讲，这个天甲地爱平衡，天若无平衡，咱这个啥呢？车道就对哦。地若无平衡咧，会山崩地裂咧，无法度啊，咱成长咱世间的版本咧。哦，那么呢，咱的工地甲业绩嘛爱平衡咧。你有业绩，咱爱工地，咱爱做工地来行咧。毋通干那拢无做，安尼业绩伊会甲咱讨到足侪力啦，互咱会足不舒服的咯。伊会对道路甲咱拉杂杂，所以呢，即款物件你看看，咱咧行钢索有啊，咱来表演地基的有啊，拢行一条绳啊，爱掠是啥？伊个地基啊，做平衡感，安尼咱有法度行完即个钢索物件。所以呢，即款物件嘛，就是讲一定爱平衡。那么呢，咱自我的积极，咱人自我的积极，把咱产生足侪烦恼。所以有时候甲咱讲，言下田中当。烦乐天亲，言就是因为下见中当，下见就是啥？我通达到以前的正见，正见、正思、正思维、正念、正业，咱就甲咱讲八正道这物件，咱就是无法通达到正，所以落在邪就是已经偏离，就是落在我。无真实，无真实就对啦。所以呢，这产生了这邪思妄见的中间，咱自然咱的烦恼就足济。因为呢，咱无依照中道咧行嘛，无依照正道咧行，所以呢，会足济的烦恼。这个烦恼的根就是轻，足轻哦。因为6万几人咱累世，才累积啊。这个累积的烦恼的根啊，这个若无甲拔除、甲拔掉呢，这物件放在咱的觉识当中，所以咱各位亲戚，咱来注意听咱人若伫迄个觉识中间，若迄个业种是迄无好的种子咱一定在这世人的中间，一定爱甲扫除。为什么？因为呢，咱若无扫除，咱百岁年老伊会对咱当去。人讲呢，咱要过来投胎转世的时阵，第一个对咱来，所以永远拢是咱的觉识当中这物件，而且转，愈转愈加愈济，就是像迄雪球越滚越大，咱啥来永远无法通超生，这物件，那么这物件就是来自于啥？贪嗔痴慢疑嘛，咱人贪心无？大贪、小贪、中贪，拢总贪，贪食、贪困、贪佚佗，这拢是贪，对无？不能写到食什么安尼个800，小我800，差不多超800、500，安尼若感觉要搁加食较济，这嘛是贪吃啊！你也看像咱这个食到饱299，实在你食，咱人就是讲这299无食我够贵才会使。食到都转啊，后食2顿再去食有药啊，安尼敢毋伤贪？伤贪啊！对，嗔就是嗔人心，这嗔人心唔好。这个嗔人心会产生啥呢？怨恨。所以呢，这个愤气，咱若无消毋知对一世出去做毒蛇，因为呢，迄个蛇是上毒的嘛。较早娘武帝因母，迄个王后，伊就是啥？
要过身的时阵，一个月亲人心头有个心内，伊怎啊来出世一只大猛兽啊？哦，一只大猛兽啊！到尾啊，咱用迄个当个用迄个用火柴，迄水长家插了，伊当断去啊。所以呢，咱人袂使有亲人心，因为咱修道拄要化解这个物件，哦，化解这个物件。啊，夫妻就是夫妻嘛，咱若夫妻无？应该做无去做，无应该做做，这叫做夫妻，哦对无？所以呢，慢就是慢，放过自在，义就是疑心啊。咱人对这个东西的中间有疑心吼，安尼无法度啥呢？人讲同修相扶持，哦，咱会感觉疑来疑，你讲我的歹话啊，啥物人对我无好，哦，这拢会疑嘛，哦，所以呢，咱就说甲你讲，烦恼无尽是世间。无咱的烦恼是无尽的哦，因为呢，这个念头一起的中间，烦恼就来。咱一定爱啥呢？誓就是讲爱发誓，我要甲你断掉、断除，断除。那么呢，咱世间人有烦恼，圣人伊嘛有伊烦恼啊，老师嘛有老师的烦恼圣人的烦恼就是像孔夫子甲咱讲伊的三千弟子就是讲。立志不修，学之不改，无义不能死，不贤不能改，是无有啦。那么呢，伊虽然孔子讲即句话，嘛是咧讲互咱听。2000多年的圣人，伊嘛是咧讲互咱听。咱修道即嘛是安尼，咱今仔日得拢毋知影要修，学袂晓讲，毋知影要讲互人听。立志不修，啥物叫做得胜？咱这我甲咱讲即句话。要安怎理解咱的德行？咱来讲这听道理好啦。伊讲对于听道理的物件，咱就是啥？听了搁再听。不厌其烦啦。咱认为是咱人讲道理拢总听偌听有够济听有60担逐个月拢搁咧听道理。这就是啥呢？会厌烦。咱听道理，咱会感觉讲愈听愈欢喜。人讲听到欢喜充满嘛，对无？咱来听道理，听到会欢喜对无？所以呢，咱就是而且不断的听，不断的听了，咱知影讲爱改变这个讲师讲即句都有效我倒是有这个毛病，我也爱改那么呢，讲师讲即句就是咧鼓励咱爱去度人那么是毋是安尼？咱累积出来这个德行，咱落实去甲做。去甲改，去甲修，来度人，来时常来听道理，安尼德行就是安尼做修的，所以呢，咱就一定爱修。那么学呢，咱今仔日学道，咱今仔真正就是叫做咧学嘛。逐个人讲教甲学是一体的，学而且嘛是咧学讲咱而且嘛是咧学听拢总咧学那么咱听了，袂歹我会当去讲别人听。文义不能死，这个读做死。文义就是讲义理的物件，义理的物件就是真理的物件。不能死就是讲咱无法度甲坚强，咱无法度照袂圣人的脚步，安尼一步一开，安尼甲行，不能死。那么呢，不贤不能改，就是讲对于不贤的，咱已经做毋对去咱的念头已经偏差去咱无法度改。这是咱孔夫子伊上界担忧的代志。那么呢，这毋是干孔夫子担忧，咱的老前人，咱的前人，咱的母前人，咱的各一点。如果咱在修道过程当中若无安尼，伊嘛是替咱烦恼呢，对无？那么呢，咱这讲老师的烦恼，咱老师甲咱讲自发，因为咱以前咱孔夫子讲的，伊讲咱来记义的为义德，以言有义业，咱若有法度拢安尼的时阵，咱这讲我就无烦恼啦。啥物叫做记义道？咱的己爱的道，修道办道这条路，人讲自天子以己修也，意思也就是啥？伊是该修修身为本嘛，就是讲一定爱修道嘛。咱的己就是来道理，那么贵德就是爱德行。以前，而且讲一个啥呢？无介久一个白衣妹就去讲互我听啦。
伊在讲伊家己的爸爸啦，因爸爸是一个医生，一个中医师。那么呢，伊在做少年的时阵，伊就做医生嘛，就可能得奖就得啊，嘛用钱靠熟悉啦。那么呢，人去互伊看吼，看咱若讲叫中医师，咱要咱是讲反正5分钟、10分钟，早啦，你讲啦，伊要离开的，咱就当做尔。伊这个医生毋是哦，看一个人爱看到2点。爱看2点钟是安怎看的呢？伊即摆即摆就甲扎到非常的详细。因为伊迄个人姓即个杨坛主因为伊知影讲咱人一定有过，咱今仔日若讲小病是无小心嘛，大病毋是无原因嘛。你若着较同情的上感情，迄有诶无诶迄就是伊足侪因果嘛。那么呢，一开始咱们伊就知咯，你这是安怎，你这就是宿世无修。开始就讲道理啊，道理我讲咧到底，敢是爱怎么来讲条件？所以看一个人看2点钟，那么伊每礼拜的拜六甲礼拜就是啥？出去义诊出去义诊，医生来车来是大包小包的药一开无咧收钱无咧收钱。所以呢，因所有生的囝咧，咱就讲爸爸，你拢做这个了钱生意啦。伊讲无要紧，因为众生太可怜，所以呢，依照伊的人就是咱自身的本体嘛。那么来负伊着，知影讲伊爱安说，伊今仔日众生的可怜，所以呢，咱这无专经捌讲过一句话，伊讲我捌去到天顶，我知影天顶的逍遥；我捌来出世做人，我知影做人的痛苦。我捌去到地狱，我知影去到地狱的可怜。地狱是毋足可怜，所以呢，伊变做啥呢？咱老师伊的心智，所以伊感觉讲世间兄弟姊妹太可怜，足侪爱袂见到的。那么呢，伊借着这个看病医院，引导因来求道，引导因来请教啊，引导来做一个啥呢？真正足好的人才啊，安尼是毋是足好？那么今仔日咱嘛是爱安尼爱记忆着分别，所在就是啥？爱有决心，以咱自性本体来做。那么呢，由伊就是讲今仔日咱会得奖有足侪，咱会晓洗车，咱会晓三宝，咱会晓礼节，咱会晓厨房切菜、洗菜、油涂骹。这物件咱拢做甲学，足好势，逐项我随时拢会当了完，叫做有意的。所以呢，咱今仔日人讲烦恼的这菩提，咱今仔日就是有烦恼，咱等伊生出真正的定会出来。我遇到困难的时阵，不是为啥？这有烦恼嘛。那么呢，我会生出足侪智慧，我会来觉悟，我知影人要转化，我知影人要安住我这条心。所以今仔咱当咱有烦恼，逐种总有烦恼咱要哪安住咱这条心上解决？咱要如何来转化咱家己的念头，这也是上解决。这拢是叫做啥？重点，叫做重点。那么呢，咱即摆来烦恼讲了，咱即摆要来讲乐天知命，乐天知命。咱为什么咱要乐天知命？因为就是啥？要解脱烦恼。那么乐天呢，在这个周易系词来讲，乐天知命就是袂忧愁。因为咱已经知影咱家己的命，上天互咱这个命，这是咱家己的命。那么咱听天由命，一切拢是上天最好的安排。伊知影宇宙法则，合理自然。咱今仔日逐个心道的中间，像现在各位先生，咱拢爱家己知影讲，我家己的命。所以呢，人讲好到歹，其实有当时也毋免去互小命家己想，咱家己上清楚。比如讲分道，咱家的先生有够体贴无？有够好咱所生的囝有用效无？这咱家己上清楚。小命看到伊嘛是安尼甲你讲的，对无？所以呢，咱一切拢咱就感觉讲上天有安排，就是上解决。那今仔日知命，就是讲咱知影天的旨意，咱知影天的旨意佫会当听着命运的安排，为快乐。上天要爱我安尼，我愿意接受，
我欢喜心甘愿意。那么呢，平时安尼自己的处境，知影生命的意义，生命的真谛，咱是生命的价值。生命道理就是安尼啊，有因就是有果啊。生命真谛就是要互咱创造咱家己生命的价值管出来，生命价值管出来。所以这叫做治病。那么呢，治病的分类，有来分做5项。第一叫做宿命，第二叫做人命，第三叫做天命，第四叫做畜命，第5叫做宿命。那么呢，在宿命呢，伊讲宿命归命土，生命为造土。宿命就是归于咱宿世的命途。那么呢，命途就是讲过去世所累积来的物件。那即世啊，咱生命唯有造福，但我当改变咱人家己的命运。这叫做宿命。这我而且简单讲下，对咱人解说。那么人命呢，就是讲咱今仔日有富贵贫贱，夭寿用通，这叫做啥？咱家己爱人命。我今仔家己所接受的命，咱家己足清楚。咱家己足清楚。所以呢，这款物件，好的免欢喜，歹的免怨叹。那么呢，天命就是讲，天命之有性，天生莫在兵用。上天所污染的这个天命，那么上天互我生我落来，就是一定爱用到。那么第4就是畜命，要畜命就是讲，咱已经知影咱的宿命，知影咱已经咱人命了，咱来创造咱家己的新生命。咱人爱蜕变嘛，蜕变啊，咱无爱本来就粗俗的咱啊，咱来演变到啥？一个文质彬彬的修道分子嘛，所以这叫做新生命。第5叫做使命，使命咱要爱就是讲一定爱甲承担起来，我们要承担。上天互咱，互咱的这个身体，那么呢，道中需要咱做啥？咱茫讲，咱来讲感谢慈悲，互法有了缘的机会，对无？这就是承担啦，这是承担啦。那么呢，咱来讲宿命。这个宿命呢，叫做啥？富贵贫贱，夭寿用通嘛。这有吉甲凶，吉就是顺境，凶就是逆境。咱老看，伊稳伊互拐无，万年有理，爱当做后天八卦嘛，这嘛是逆境嘛。那么咱老前人，伊敢有无了逆境有？伊离乡到叫师道来。一个查甫人瘦到剩40几公斤，安尼有瘦无？好在咱上慈悲，要搁爱容易，所以咱搁继续活。咱的孔子敢有无逆境有？伊在周立国的时阵，有一个人才作令写一个法段，这拢是逆境。那么呢，世间人大家拢要趋吉避凶，大家拢爱吉有爱凶的嘛。可是呢，事与愿违。代志袂当像咱想的遮顺毋是像咱要爱啥就会当啥物所以人讲祸福是相依的，祸福相依的。神通你过业力，神通你纵然有神通，你无法度你过你的业力。我曾经听过一个，咱道中啊，毋是咱遮的，较早有一个道亲伊坤道，迄个是坤道。那么这个坤道呢？伊看人出去开荒，伊就甲先生讲：我看人开荒，我嘛足想要出去，我要出去了愿，要出去学习啦，敢会使？伊讲只要你若找了，你要好势你就出去不要紧。所以伊就足欢喜啊，伊就足欢喜即摆伊就我无迄阵拢讲好势啊，伊先生伊囝拢讲好势啊，就安尼足欢喜就要出去啊。那么拄要出去的进前呢，都因遐就开始解释。那拄咱这5分灵动咱老师甲讲咱一直行呢，伊拢咱老师灵动拢会安尼行那么行到迄个人的头前，伊就甲问一句话，讲多儿你敢会惊死啦？伊讲我袂惊死，伊甲讲伊袂惊死嘛好，来，佮行一练，佮甲问讲多儿你敢会惊死？伊讲我绝对袂惊死。
多嘛问三界，伊三界人后拢嘛讲伊袂惊死。那么呢，伊多哦，伊就袂惊死啊。咱老师就无笑，就安尼尔，好袂惊死上好。哦，因为伊要出国开放嘛，伊要去泰国嘛。那么呢，伊去到泰国开放的时阵，拄若去无偌久，哦，伊就来做拍拼安尼，啊，认真去配合去导人去办道嘛。那迄拄假日拄去。想问仔就要去别个所在，啊，因就带哩。哦，假设讲，明仔就要去清迈好啊，因为咱泰国咱台湾较熟嘛。假设要清迈，啊，今仔日带哩曼谷，哦，曼谷。啊，曼谷迄边吼，因就困咧好，吹狗螺就对啦。哦，啊，伊就想讲奇怪，是安怎来咧吹狗螺？哦，啊，就想讲啊，好，莫甲想啊济。结果呢，假日咯，因咱早早就出门，差不多4、5点就出门。的时阵，因咧爱驶山路嘛，啊驶山路的时阵吼，哦，讲起来真正是足好个，啊这嘛是业力，哦，伊个业力吹着伊啦，伊拄咱两个台湾人过嘛，所以呢，因即台车单和对方的车单掂一下，伊两个当时马上死哦，啊死的时阵吼，因人去开放尔呢，死的时阵伊灵就去念，可是伊。顶悬，伊伫半空中看着讲，即个足生我呢。啊，我的身体太伫下底，啊，我正太伫咧半空中啦。那么呢，拄看着啥呢？两蕊莲花，看着两蕊莲花哦。即摆过来，拄看着是咱济公老师，咱济公老师讲，即两蕊莲花就是恁两个吼，已经啥呢？你即个发生就会当比过你。足济的迄个业，可是呢，你足济欠的太济，你一定爱借着这个车道，哦，来开放就对啦。那么呢，这个困道呢，从马上开咧，咱着咱老师的骹哦，大骹哦，咱知影？讲老师，我不要回去，我无要等你。哎，好不容易我会当出来开放呢，哎，我安尼对不起我的婆婆呢，我婆婆是想咧甲我出门呢。我对不起所有的亲的啦，我天道无好呢，啊道敢有宝贵？那他讲道真正宝贵吗？当初伊要开放尔，啊，这个人是这个先生，他会使随死啦。伊讲老师，我绝对无爱死，这个连我无爱。哦，咱甲想安尼讲是足困难，为难老师。啊，伊落尾时就该冲啊。伊讲你真正无想要死，哦，你开喙。内面咧，某种动物拢移位去就对啦。伊讲我无落去，我袂使死。哦，我会对不起阮兜所有的人。所以呢，老师不得不，另外迄个伊就无要求我嘛，迄个伊就上来一个迄个伊就等伊啊。那么呢，咱老师说我真正哦，伊无爱死，啊，佮遮尔咱发生，啊，一直苦咧哀求我。虽然咱有业对。啊，所在伊业，伊即个业力可能是真严重。那么呢，咱老师怎好？哦，伊就想办法啦。即件代志怎轰动啥呢？咱台湾、泰国所有的就是，那么因点来是所有的开放的国家，全部拢为了求出鼻头。那么大家拢求出鼻头，上天放感应有。哦，乐园到花德，伊怎讲起迄阵？一年泰国的病嘛，拄啊23半冬到了，伊才小可会行，当佫倒来咱台湾嗰边。哦，震动着花道来甲伊，哦，所有诸天神圣拢总来甲，哦，等下先等下画咧超过咧，画咧垃圾咧，咱较想，真正咧，重点你有神通，你无通抵过业力，是实。所以这个人非常的诚实，所以伊的权力上大。伊讲我要去做足侪工课，去足侪遐日子嘛，我袂当，所以我袂使死，真正。所以咱时常，咱这各位先生，哦，咱虽然年岁较济，可是咱时常甲家己讲，哦，我要去足认真，我要去做足侪工课，我要去度足侪人，哦，咱爱时常有这个心志，那么上天嘛会感动啊，哦对无？较早，进前无偌久，我听来是哦，讲有一个人，伊
本来是有人会是大众啊，可是呢，这个人的成熟度，无如某黄亮就对啦，某黄亮咱拢知嘛，某黄亮咱大家拢真知，伊非常诚心的人嘛。那么呢，伊诚心感动，甲老师讲去甲迄个行业路参详，讲这个人太诚心，身体佫足好用的，这个爱甲缘长会修。所以呢，咱人会修，敢是绝对的，毋是。咱会当缘长，咱会修。或许咱真正做拍拼做认真的，咱会活到100岁，活到80岁。不然个身体爱会其实爱养养，若无养就袂当哦。所以呢，咱今仔日爱每一个人拢爱有正能量的面对。个人生命功课，咱家己一定爱找出路，找这个出路。人讲咱心爱有出路，咱人生嘛爱有一个出路，一定爱家找家己出路。那么呢，这个尼采就是伊在讲一句话，伊讲参透为何不能迎接任何。咱若我同了解讲世间的代志就是安尼，就是啥物因？我就是会当接受这个课。那么呢，我就讲我家己。人讲咱人每一个人拢有人生的低潮嘛。体会病苦，这叫做定业不可移嘛。我旧年7月，我叫做清楚。多6月30，我离泰国，要转来，我们7月1要转拜拜嘛。多6月29就开始发烧，离泰国就发烧啦。发烧，我就有当去买药来食，毋过泰国药啥，我食无效咧，嘛是继续发烧。所以呢，多几日好啦，再多几日要转来啊。要转来，就有啦，安尼发烧转来到。迄个病院的时阵，已经要40度啊！医生讲，你迄放啊遮烧，我讲我出国。好佳哉，我要出关的时阵我毋知安怎出关，我毋知影。应该若发烧就当我出关啊！若无出关就足麻烦的啊！所以等到台湾的时阵都40度，那么开始就注射嘛，注射食药啊。毋过呢，我感觉讲，咱普通若注射咧，拢一届。上关顶2届就好去啊嘛，可是呢，我去3届4届拢袂好伊烧搁退，烧搁退，烧搁退。那么呢，我就讲奇怪，这个过程是不寻常啊。怎啊当去验，当去验就爱1年，就爱去1年嘛。1年去到遐个时阵，困袂去，食袂落去。我迄阵讲诶，三个家己看到够歹，足憔悴了。那么呢，有一个道亲有一个算做讲，伊就小可会晓看，伊就甲我讲，你这有人对你等来啦，讲泰国或许是真宿舍，咱伫泰国有含人安怎有因缘，还是安怎？迄个人对我等来就对啦。伊讲你这敢若医生看无效，所以有人时啊，病甲足严重的时，人讲阿罗神、阿罗人，拢总配合啦。毋是讲咱人接触，我就去处理你的，就经过一段时间，差不多有哪经过1、2个月，慢慢家己好去。所以有当时咱人的定业不可以，你嘛是爱去接受这个病课，这个病课。所以呢，这外文家曾经甲咱讲一句话，伊讲咱敢知影讲偌济业的轮回，只因为就是啥无明。咱敢知影偌济业的生死。只因为是啥？咱人贪婪，咱人贪。咱人只要毋知人修，毋知人去忏悔，毋知人去改进，毋知人去前进啊！这个点点滴滴就是因永远的轮回啥？轮回精神。所以呢，真正足恐怖的。咱一世人修道就是要有解脱嘛，咱无爱轮回，要超生了死嘛。所以你要超生，你一定爱有一个认知。那么呢，伊讲因因果果何时了？世间的因因果果，温温暖暖，甲咱提心，甲咱提心伫遮绕嘛。因为咱的了，是去了种这个果因，安怎业报，这个甲咱做头呢？咱毋知影，咱拢毋知影，是是非非，就是由咱的心来做啦。生生死死轮回道。越好机会为真修，真心忏悔，当我当出定了啦。
所以呢，咱这话我甲咱讲讲，无离开念甲心。所以师尊甲咱讲，修道修心，办道真心是无对。哦，而且讲一个因果故事。哦，人讲咱人的思想影响咱人的个性，咱人的个性因为咱人的行为，因为来影响着咱人的命运。这话要讲，这是真人真事哦。哦，这个人物，这个叫做叶自然，伊伫迄个清朝的时阵，清光绪年间。那么呢，第二这个王淹，这个叫做严秀新，哦，这个就是主角。这个王淹呢，就是伊迄世伫清朝迄时阵是一个夫人，哦，来个这个第三个丫鬟，这个义儿呢，这个义儿就是伊的查干，哦，本来是这个，因为因翁就是咧做官，伊是这个夫人嘛，这个义儿先生足水，所以因这个老爷怎么去甲这个义儿甲带起来做第二个，做第二个就对啦。那么呢，有一天，这个义儿，这个丫鬟义儿啦，即摆变第二个伊个姓就对啦。伊就含这老爷话有讲有笑，看到的时阵即摆就是这个查干看到伊甲讲，伊就去甲这个严秀清讲啦。这个严秀清毋是我讲对，我就讲，这个叶自然就是查干这个排第二个姓，这个王淹就是大某，这个叶自然叫做姓，那么呢，这个丫鬟义儿呢，这个就是去甲这个王淹讲，这个第二个交老爷都有讲有笑咱就甲害我死就对啦，这个义儿真正就是啥，放一杯毒药，怎去毒死？毒死，佮加啥放火烧，放火烧那么呢，伊咧烧伊的时阵，拄好啥呢？伊烧着伊的手，怎有一个胎记，这个胎记啦这个严秀新的大汉囝，这个黄栋梁呢，迄阵是伫因兜咧做啥呢？做洗碗的，做长工、十工迄个啦。这个严秀新的幼女，这个黄碧琪，这个若是啥呢？做因兜的主干。那么呢，所以因全家人拢是相属，拢是帮凶。即世这个严秀新的老公，这个黄雅友，就是因前世人的同工。所以是毋是安尼？规家拢总是因家啦。那么呢，因这人，这个黄栋梁，这个黄碧琪，佮这个黄雅友，拢看到这个啥呢？叶自然咧互烧拢总无人去甲救。那么呢，在即世，拄好伊怎啥呢？怎去请乌灵要来讨，找偌久？找143担。这个叶自然都要找这个严秀新，找143担，怎找着？找着的时阵开始就互伊啥呢？大胃。伊这后尾不能越用大，越用大。那么呢，开始就啥呢？乳癌啦，开始就长出来了，对啦。甲伊照顾，互伊安尼足艰苦就对啦。这件代志是咱这个好来排解，因为因兜的人，这个严秀新和这个黄碧琪，因拢总求道和这个黄栋梁、这个黄碧琪，因规日拢求道所以呢，伊怎啥呢？这个叶自然来临堂的时阵，一直哭，大家毋知伊咧哭啥。那么咱这方我就来讲，你赶紧甲这事情，甲这个来龙去脉讲出来，讲就是迄阵伊生了这个严秀新这个王爷这个老母，伊起了这个亲人心嘛，所以做了因。那么上苦的这个义儿，伊也毋使用。所以呢，伊即世人出世做啥呢？这个严秀新的第3组囝，所以叫看这个家庭的勇敢是毋是拢家做一块，拢有因缘带当做啥呢？做阿妈母啊，做第一囝，即款物件拢有因缘啦。那么呢，到尾这个叶自然甲我讲，伊讲恁爱啥呢？渡100个功德互我，甲因足济的这个善事的功德来回向互我。恁袂使来离开我当，恁若离开我当，我绝对搁来检讨。到尾这件代志，咱怎么安尼排解？所以有人时呢，咱就感觉讲世间的代志，咱有病中间是啥呢？一定有原因。咱爱啥参会，咱
安尼差不多，所以咱这部分伊即段话，我感觉我足爱，因为呢，伊迄个万事如意来讲，我可能是用讲义咧讲，可能比较顺啦吼。咱若无捌记的可能有一寡老菩萨较无捌记，我那个要来解释者，伊讲一个一个的事理，轻轻放在你的生命里，每一个人拢有一个起点，上天轻轻甲咱处理咱的生命中。那么修道人遇到问题，你是习惯平心静气、感恩珍惜，还是习惯满腹怒气、埋天换地？当咱修道人，咱有了问题的时阵，咱是习惯是足尽心的要感恩、足珍惜的，还是要习惯讲上天你在遮里咱无注意，来埋天换地啦？话的意思，话一款人就是安尼啊。那么如果你若对于上天的一切安排，人生所有的际遇都心存感激、满怀谢意，相信你面临的压力必将启发你无穷的潜力。咱若今仔日，咱若对于上天一切安排，咱拢存着足感恩的心的时阵，满腹的感谢的时阵，那么呢，相信咱面临的这个压力会当启发着咱无穷的这个潜力，的潜能。如果你若对于命一切的布局，生命所有的点点滴滴，拢甲伊当作是咧甲咱打击的呢，搁满怀的利益。那么呢，就算是你这个剧本，本来是喜剧的可能是啥演出了，互人感觉足叹息的喜剧。因为呢，咱毋知人去参与，咱毋知人去感恩，咱毋知讲为咱所为前面出来。所以呢，上天咱这无一段话，我时常会安尼甲伊看，安尼来想。非常每一个人拢有伊个气质，拢有伊个气质。那么咱今仔日爱学啥？学会放下，每一个人拢有考试单，咱爱用智慧来解，上天的眷顾拢是你来的。知影讲天地之间存在和睦相依，因缘果报得力，咱自己呢，咱的生命之境来当深入去来体会。接受是一款的心境修行的价值。爱有接受的代价，所以人讲世间是苦，惯俗是罪，咱做伙就叫做惯俗嘛，这叫做罪数嘛。那么呢，咱今仔若甲了解，咱一切就是咧了解，叫做智慧。咱不住一切住，不住一切住，拢总是无心。那么当就是阶段，咱当下阶段，咱就无所谓的烦恼。那么呢，人讲生命课题甲条件，生命本来就是碎片咧提升的过程。咱生命就是安尼啊，人生就是苦短的，因为到刹那，咱就当成一个英雄，英雄的生活。那么上天的恩典，有时是藏在伊个苦难中。过去的圣人生活就是拢伫咧苦难中成就的嘛。所以呢，咱无论做拢一定爱感恩，感恩当力量。然后人生没有早知道，只有经历才知道。咱若早知影就是咱黄金的心。所以呢，当咱经历着的时阵，去悟着的时阵，去食着苦的时阵，咱才知讲，哎呀，我袂记较早修的，对无？所以呢，咱而且，咱这拢有较济，拢老菩萨较济。那么呢，我比较甲咱鼓励，毋是讲我建议一定爱请靠。咱若爱袂请靠，爱赶紧请靠，因为是安怎讲？咱当时无共款，有请靠甲无请靠是无共款的。所以呢，真正食菜对咱来讲应该是无困难。即摆咱做一寡有控制，控制，所以呢，咱若明年度，咱100块8年若请靠班，咱爱袂请靠，爱赶紧，爱赶紧。迄去的个位是无共款的，那么呢，有一个中华开发金控董事长，这个陈敏勋呢也真情告白，伊当讲世间的代志，啥物拢带袂走。伊这个人就是啥呢？足有钱的，身体都足水的。不过呢，伊30几岁一定有人情。那么呢，妈妈是一个医生，伊妈妈讲含我都无法度咧，所以呢。
你爱家己去释怀，你爱去家己探讨讲你为虾米有这个病。所以呢，伊同我工作拢总无做，总去到日本，去到一个足草地所在，逐工啊看夕阳，看绵羊，哦，看大地的这个青草，伊当讲一句话，哦，啥物物件我拢总带袂去。所以伊当来了后，我开始改变伊的饮食，接受了这个宗教，哦，伊的病情才慢慢改变。哦，这款物件就是安尼嘛。老实讲，人生没有层层的困难，就我讲锻炼咱的程度。 无各种的打击，嘛无法通锻炼咱的广度。困难的是啥呢？疫情的刺激少，哦，咧刺咱的耐力较会好。所以呢，这个会好物件，咱晓得老师甲咱讲，我们我随时要练成熟。咱的会好就是讲咱的意境、咱的心境。哦，这物件咱咧家己培养，咱的内涵。哦，这款物件咱爱家己去想嘛。那么呢，咱这黄老师就甲咱讲。 这个甘，哦，咱甲写做倒来变单，人讲甘愿嘛，你若有甘愿，你就会得到这个单，哦，所以修道就是咧练咱一颗心单，哦，心单哦，人讲做人有好嘛有甘，啊，自己的因果总是家己爱了，虽然修道这条路是坎坎坷坷，但也是咧了咱的因果，所以咱若无好诶。 哦，咱就是感觉讲啊，一切就是咧了结。咱的因果，人讲因果若了，咱这个单就是愈修会愈圆，哦，也愈大了。人讲生的是一个起落，一个高低场嘛，人生的必然嘛，哦对无？哦，人生的必然。那么呢，要做抽离是重点。人讲咱人徛伫咧观看的时阵，哦，李自然人讲艳俗超然。 厌世超然。当你咱的意境老头的时阵吼，咱修到一个某一个阶段的时阵，咱已经提升啊，你会讲啊，世间无所谓的好甲歹啊，真正哦，咱是要有一个解脱。所以弥勒祖师来讲，度大大能容，了结人间得消除嘛。啊，笑一定要看笑语，笑开天下多少苦心愁。 啥物情对来讲好一笑置之，好袂歹来到我身上，咱今仔想着爱想到拢总无来，叫做无达到真正无心啊，哦无心，无所谓啊好甲歹啊。所以呢，咱弥勒祖师伊即个法相，就是甲咱啥呢？咧甲咱教。咱今仔过来再来就是创，咱送命吼，搁再来创命。创命，咱为虾米要创命？因为呢，咱普通，咱一般人。 无想要好修本命，那么咱来看哦，对一个30岁嘛，30而立的年轻人，哦，对一个40搁伫咧医迄个少年人，对一个50岁搁毋知影医院的中年人，对于一个60岁搁袂晓无法度达到利顺的中老年人啊，对一个70岁哦，咱这足侪70岁以上的。 搁无法度随心所欲的老年人，那么呢，咱是用什么心态去过每一天？哦，咱家己思考，咱这几个咱家己想清楚。哦，那么我到迄个阶段的时阵，我为什么咱搁毋知？人讲哦，30而立，40而不迷惑嘛。咱孔子甲咱讲啊，咱到40岁袂使迷惑啊。那么50岁就爱离天命啊呢？60就爱理顺啊呢？啥物话来到咱的耳仔拢无好听歹听呢？哦，足顺的啊。那么到70岁，咱就爱随心所欲而不越己啊。咱就离做毋着代志啊呢。所以咱一定要来创造咱新的生命哦。咱老师甲伊讲，爱对因果有迄种修行、消化、改革的这个境界。咱真理伫咱的内心爱啥扎根，哦爱扎根。所以呢，咱修道啥爱加减乘除，加减乘除，这功夫咱来清楚。咱加是要啥？爱是地方，加强着咱心情的提升，咱的精进。人讲一日而根，永为道。哦，咱若一届来每一届听道理，那真理到啥？真理到咱的耳仔里，这是咱的本性。哦，所以呢，咱袂使过来听，咱一定啥来充实。哦，咱一定爱那巴肚来摸知，这就是咱爱
咱的培育，咱的育念，这就是人要互咱愈来愈简单，愈来愈朴素。所以呢，简单甲朴素，这是啥？咱修道人为啥呢？做目标。要减掉啥呢？就是要错奇瑞，错奇瑞要减掉啥？咱有脾气，咱的毛病，咱的啥呢？傲气，咱的固执，咱的执着，咱做这物件呢，足侪个无用、奇奇巧巧的物件，咱爱甲错奇瑞，这个瑞就是什么物件？爱甲修啊，修啊。那么呢，行就是先生语言，诚实而行。咱今仔日三句话讲天道教说，咱真有时要等到啥时阵啊？咱这一口气倒会记个，咱有时要等到啥时阵？咱脚佫会行呢，耳孔佫会听，目睭佫会当看呢。这是上盖好咱修道的好机会嘛。所以呢，咱今仔日爱啥？要提供道义的，咱爱度人救人，度咱家己的自己众生所以呢，自心的众生不变爱世外道嘛，咱家己做些众生咱自己的众生啥物？贪嗔痴眼见色在意这物件。那么要读五欲，五欲的物件，才是民俗虽达到咱好好讲过啊。所以呢，咱就免去讲。那么呢，这个物件，这个五欲物件，咱讲这个意见是亲像迄个杂草，咱若无一个时阵，敢是啥？迄火若点就是倒起来，还是上木材安尼燎燎红，还是上铁啊较慢慢烧，还是上水安尼，还是要上鱼空，怎啊完全拢做无感觉的。即款物件，这叫做意境，爱用时间我时间咱毋敢10点半，所以呢，我讲较紧所以呢，这物件咱爱家己爱做清楚。那咱修道今仔日要修个心理，自心上起正见，烦恼颠倒上不能听。咱的心若是上正见的时阵咱就用大地去打破五蕴烦恼颠倒。这个三就是贪嗔痴，这是第三条件，变为界定位，这样呢，甲咱讲第四第二互生，再重新生命。咱今仔日若讲咱就是啥做初学，咱就是凡夫俗子。所以呢，咱即摆就是爱来创造咱家己的新生命。我就是要变成一个文字，变成一个文字那么呢，民主甲咱讲，咱要尽其心，利其性。那么呢，咱当活动天天，就爱存其心，用其性，咱会当顺天。要求不宜修心以顺意，所以会不一样。咱今日对事食到几分钟不要紧，咱爱身体大，咱爱用其性，爱利其性，尊其。咱迄个用心本性嘛，所以呢，这叫做顺天，这叫做利命。那么来天地人讲一句话讲，分而不是其所，天以为分数嘛。就是讲有了分人的时阵，无失去了迄个所，就是咱的自性分类。就是讲搁一个讲无真正，那么呢，这个是啥？是个有趣的啦。老天地命也是艺术的路，就是空无做咱的表达。那么呢，处在人生有时会挫折，其实在挫折的状况下，会当保持咱身心的平稳，也从容以对。人生比人生会当从容，所以呢，这个理事法这个段边是在华山在讲出来的。这理事法伊细汉的时阵，伊离火烧伊几个月的时阵，这个手环火甲烧到全无手。可是呢，伊要创造伊家己新生命，伊所有人拢即个人就袂活啦。毋过呢，因老爸非常疼，那么呢，就有人甲饲起来。饲起来的时阵呢，伊无手伊袂当读册。那么呢，伊拢去顾里迄个啥呢？教室的旁边，所有的成绩伊到尾总拢学校长甲发现伊的时阵，伊怎啊入去读册？读到啥呢？读到真正跟着博士，爱去创造伊家己的环境。搁啥呢？出来做一个演讲家、演讲家就对啦。伊咧啥呢？指你讲，伊手有卡人，你会当做足侪，对社会有益的代志。伊今仔日无手，伊就会当来指你啦。所以呢，这个理事非常无简单，就是讲，因为呢，伊以前伊从容，
所以呢，人家己自己家己创造家己心生命出来。那么呢，再来就是使命，使命就是讲啊，这个三大世界化为联合邦，咱人必定爱有一个责任，有愿力。伊讲责任就是自家较发心，这个责任毋是讲啥物人叫你安怎做，就是讲你家己爱知影讲，启会办到我事先我进前一天爱来灵房，清清扫扫的，需要切菜时我来切切的，这叫做啥？自家较发心啊。还是讲我来学堂扫扫揉揉的，椅摆摆，这叫做班前服务嘛，对无？这叫做咱人的责任。那么原力呢？原力不是用金牌，嘛不是啥来副业的，不是上天话，就是咱人人生的活动，咱家己甲家己讲。我就是要来了愿，我要来了愿。那么呢，来承担就是讲啥呢？咱是责任的实践，真正一个有承担的人，就是披星戴月、遮风沐雨、甘之如饴，就是讲要做咱足欢喜。披星戴月，亲像咱的领导书，咱的负责人，即拢去到大陆，大陆可比讲伊若是专场咱来就当是专场嘛。咱当是专场，假设讲要叫江西状元啦，就亲像讲咱就当是下嘛，要去到山里，爱坐6点钟，你去食台北去较远，要去拢4点，透早4点半爱出门，到厝，要出去的时阵是毋是阁有星星，阁有月亮，要倒转来的时阵，拢11、12点，星星甲月亮嘛拢阁有伫个，迄叫做披星戴月。遮好功夫就是讲。无论风雨偌大，就是修道办道，甲伊接地，为咱的目标，咱搁照到足欢喜，看到足侪兄弟姊妹会当来求道，会当来评理，咱就足欢喜的。这个就是啥？咱有承担，有承担啦。所以呢，我甲咱讲，一步一步，我们会留下足迹。咱的留下咱的脚迹啦。人讲远走后必留下痕迹嘛，一言一行会留下咱的成绩。今仔日一言二言然后说法，一言二言然后说情，这个是啥呢？会留下咱的成绩，上天拢看，上天咧看。咱今仔日，毋是讲为了啥物人咧做，是伊家己的这个啥呢？会愿力咧做。那么呢，咱今仔日努力不懈。咱足拍拼的，咱会创造良机，创造良机，就亲像讲，咱足拍拼的时阵，咱足诚心的时阵，上天是毋是会甲咱拨机？会啊！咱老师甲咱讲过一句话，伊讲各位浅显，各位徒儿，既然道义人讲，各位徒儿，咱今仔日向外开放，恁若有能力赶紧出去。老师已经拢甲咱安排较足好势啊，人才拢伊甲咱安顿到足好势啊。自然，咱去着活动上会当甲咱接应，就亲像较早，之前几日前我有听到一个讲林昌富啦，咱老师伫即个咧小六班伫咱台湾小六班甲讲叫伊去啥，叫伊去尼泊尔，也是去柬埔寨，我叫伊去。伊讲你叫我去我家己人拢总无熟悉呢。伊讲你自然去，人就会找你。真正飞机坐咧去到柬埔寨的时阵，咱就接机的人嘛，写要找林昌坤坛主。伊讲真正有影都对咧。这个我都毋捌哩，这个人那边发接机，要带我去问等啊。就是这样嘛。咱若真正足拍拼的，真正会创造很多的良机，会当多出这人的，会当多出这人。那么呢，咱自建存长，咱会创造奇迹，真正奇迹。我头摆咧讲迄个杨坛主我都看到几件。对了，我先讲一下。这个杨坛主这创造奇迹因为这杨坛主做先生嘛，过来做医生个嘛。因囝是无的无伫做场的那么呢，伊要登去的时阵因为点文书记加烧迄个白炷香，叫因囝做伙去求上天老母娘，求甲
面临错给嘛，哦，因遐道道就是安尼嘛。那么呢，真正奇迹哦，伊拄啊大把香100支哦插的时阵哦，怎啊上来出现一支足大蕊的莲花，含这个香怎啊隔离哦，怎啊分离就对啦。因囝看一个怎哦，安我爸爸真正有咧做哦。因为即个莲花就是属因爸爸的嘛，因为因爸爸上天咧调到要互伊显化，要互因后生讲，恁爸爸一世人修道，遮尔咱拍着，遮尔咱自证传承，遮尔咱会精进，吼，这就是医者。啊，其实嘛是医者，这是实际的物件，吼，实得的东西。那么咱今仔日哪有做就是当安尼，所以咱应该建立忍辱负重的精神，哦，咱的用心刻苦，咱哪有习性。咱来上来培养他，牺牲小我，完成大我的精神。哦，咱修德就是安尼嘛。所以我呢时间来讲，从几分钟啊，我简单做一个结论。哦，结论就是讲，咱今仔日若我懂乐天知命，咱就我懂达到真正无利益的这境界啊，哦，会毕竟啊。那么呢，安尼就无啥所有的计较、分别、烦恼，拢总无啊。所以重点，我们一定要乐天知命。咱爱乐天知命，爱了解家己的命，爱认真修，认真办，爱认真度人，爱认真来行功，这是上解好的。所以呢，有一首歌讲：春天有百花，秋天有月苗，夏天有凉风，冬天有啥得势。那么呢，这叫做春夏秋冬的这个时节嘛。伊讲若无寒暑挂心头。咱人拢总无杂事就对啦，挂伫咱的心肝头。每一天就是人间的好时节啦。人讲日子是好节，时是好时。每一天就是啥，咱修道好日子，是不是？所以呢，咱大家拢共同来拍拼，安尼敢好？好。因为时间大，小得我咱就免忙啦，我今仔日呢，伫这个叫挂这个时间。诸葛老讲了唔对无害，咱问咱两年各位所长、各位前贤，好好得到意见，这是我做来盼望。最后呢，我再祝咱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德福宏天，谢谢。大众群起。感谢讲师慈悲，乾道鞠躬，坤道鞠躬。好，多谢我们现在休息到45分。